就医师来看，那个睡觉如果这种打呼啊，像现在可能听众正好要睡了，那旁边那个正在一边听我们广播，然后旁边那个人又在那边呼啊呼啊哭的时候，那这个这样算是一种在您医师角度来看，你有什么样的看法吗？就是在打呼这件事情上。实际上，就在临床上面来讲，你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其实它并不是只要一听到打呼声它就是病态。不过这样的声音其实就是确实是让人家非常的困扰。那根据我们现在国内的一些医学中心的统计资料是发现说，大概有46.8%的国人他们睡觉的时候是会打呼的。那如果是属于习惯性的打呼，几乎每天睡觉都会打呼的话，大概占了13.8%，而且男生是比较多的。而且最常见的年龄是在40到60岁，所以是中老年人的男人似乎打呼的机会是比较高。是啊，因为我们中广的这个听众里面啊，他也是男性居多一些，然后好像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告诉我们打呼啊，就男生来，对女生来讲，打呼当然你刚刚有提到说不见是一件坏事啊，但是好像只是对枕边人来说，那个打呼好像还蛮烦人的。那这个部分呢，打呼就你在临床上面来看，有人因为打呼睡不着来看门诊，这个找医师有用吗？其实我们在临床上面，尤其是耳鼻喉科，碰到打呼的困扰的病人是蛮多的，而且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大部分都是老婆拉着老公来。对，老婆受不了了，实在太吵了。因为毕竟一开始可能还没结婚之前，大家都是自己一个人睡。那当然，你结完婚之后跟老公跟老婆共枕眠的时候，有时候会觉得就会受干扰，会觉得对方这个尤其是男生打呼声太大，都干扰到他的睡眠。那大部分会老婆为什么会带来呢？因为大部分很少是说是因为就打呼就带过来，是因为老公打呼的声音会让他造成恐惧，这样的 case 这样的案例是比较多的。就是打呼那种声音。对，有人现在这个还价来的一心啊，我就还到我老公的灯开啊，有时呼到说那也顾都没听到声，对哦，然后突然之间就才吸了一口气这样子。这种在情况下的确有停了那就医生来，如果他这停多久，我们需要去问医生看到底有没有怎么样观察。像你刚刚提的，的确有人打呼啊，在医学上是不是有一种那种打呼太久没有再回到下一声出来的时候，这样是不是医学上面有，因为它是一种病态？是的，就是说，当你打呼的太严重，造成是说你整个呼吸道阻塞的话，应该是怎么说？我们应该是说一开始先对打呼这个定义啦，先了解到说为什么会产生打呼。那实际上是这样，当我们在呼吸，除了从鼻孔、从嘴巴，这些都会经过呼吸道，属于上呼吸道。那当我们在睡着的时候，其实全身的肌肉是放松的，而且你又正躺平，所以变成是说，假设说你鼻子有点鼻塞啦，再加上你如果正躺平的时候，你的软腭会因为放松就松垮，所以变成呼吸也吸不到，从嘴巴也吸不到。那我们的软腭就好像一个活瓣，就会叭就这声音就出来了，所以变成是上呼吸道整个的这个空间坍塌下来，缩小，所以才产生打呼。那如果假设你日积月累，比如说你这个尤其是体重很胖的人，他整个这个松弛的这个情况更严重，那整个呼吸道的空间被压缩，那就会变成连吸气都会终止，所以就变得很严重，就叫阻塞性的睡眠呼吸终止症候群。所以这种呼吸终止的话，就有可能是一种危险，这是一个病态。有危险吗？有危险。一般当你发现就是什么叫呼吸终止，就是当你发现你的枕边人他呼吸呼突然停止，然后终止呼吸超过10秒以上的现象，这个就认为就是一个病态。这个可能就是你就要提醒他，带他来医院找医师。所以这种情况通常都是太太或是另外一半发现说，我隔壁那个怎么打呼到这样停超过10秒以上了，然后才说，哎呀，怎么没回过来？那就开始就去看医生了。对，很多门诊的来看的这个的太太都会很焦虑，就是说，医师啊，你赶快救救我老公！如果他这个问题不解决的话，我快要跟他闹离婚。因为每次一直提心吊胆，怕他没有呼下一对，他就赶快推醒他说：“老公，你醒一醒。”然后老公就会突然翻个身，就说：“卖差，继续睡觉。”
所以他有超过如果要追老婆起来要起床看，哇，好像超过10秒，10秒钟其实基本上他会有一个停顿，但是如果说超过10秒钟，算是一个比较危险的状态了哈。是。那年轻人，那如果说可能没有旁边有枕边人或是单身的话，所以你刚刚讲的状况会去找医师，会去就诊的时候，是因为他旁边人发现有这个状况。那如果是自己一个人住啊，单身啊，他怎么知道他自己有没有这个状况？像永玉啊，你有没有发现你自己有停止？对啊，看就是平常啊，在可能我觉得啊，可能是睡眠品质比较差，所以上课的时候就容易打瞌睡，所以就是还都影响到自己的生活作息了，所以还是也不知道到底是什么原因。对，所以其实我觉得我个人想的看法，我觉得有些学生说上课打瞌睡，那老师都一直骂他说，你一定前一天打电动玩具或看电视看太久。其实有些学生其实他们也是很可怜，他有很认真的，就是很认真的念书，然后晚上准时上床睡觉，隔天很准时的上学。其实他也都没有特别说太晚睡，可是他就是因为他有呼吸中止症候群的问题，那才造成有这样上课学习效率差，还被老师误会。所以呢，有时候是因为他的呼吸的在睡眠的过程中呼吸的不顺畅，以至于他好像睡眠没有完整，所以以至于他好像白天还是好像没睡好的感觉。所以对，那刚才你提到就是说，那有些人说，那如果打呼了的状况，那看医师是一个，等一下我们可以再进一步来，就是说你谈到说他可能找医师上面可以怎么样的协助了。不过有时候他会说，那这个打呼的人这样推一推，他翻个身，好像就不会有呼声，但一下子，然后是不是就推他翻身这种是建议这样做吗？如果对，是不是平常就要翻一翻，旁边要翻一翻？我刚刚有提到嘛，就是说，因为大部分是因为正躺的时候，你肌肉一放松，你的整个软腭啊，周边的咽喉的组织就整个下垂嘛，所以变成是你会压迫到你的呼吸，就是气流就会减少，所以睡姿有关系。对，那所以如果假设像这种情况，你就给他侧睡 ，OK， 这是 OK 的。那还有些人是说，他睡前有吃这个安眠药，对，那是不是或者是有睡前又安眠药吃又喝酒，那整个那种镇静效果过度，然后那你的肌肉放松更明显，所以变成说你在饮食上面可能就是如果这个问题的话，除了睡姿你可以侧着睡，再就是说一些镇定剂啦，还有一些就是喝酒类啊，在睡觉之前尽量是少碰，应该会比较好一点。对，如果他们是这样子的话，去找你医生，然后找医生啊，或者是就诊的时候，你通常会刚开始就会用一些治疗的方式，还是会用什么样的建议？一开始来的时候，我觉得其实以目前大家就是说看诊，大家都很多病人其实都希望医生看快一点，就是说不要在外面等，然后他希望能够赶快解决问题。实际上像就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候群这个东西，其实是要仔细去评估。那所以一开始我们可能就会先问他的病史，是说他这样的问题已经多久了。那还有接下来就是我们可以做一些问卷，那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一个科学的依据，就是说要给他测一个这个睡眠的一个检查。好，那到底这个要怎么样做更进一步的检测呢？欢迎继续回到中广新闻网星空缤纷 Talk 的现场，这里是 AM1296，我们今天星期五的凌晨进行的是生活大富翁。今天由我和永玉在那边主持嘛，对不对？那今天我们请到谁呢？我们今天请到台南市医院的耳鼻喉科医师林正佑医师。刚才前一段医生谈到说，就是有打鼾状况的人可以到就是去检验一下打鼾的严重性，因为甚至太严重的话，可能会就是可以说是影响到他的睡眠啦。他刚才讲他要影响婚姻关系的。不过我们在想说，因为有一个状况，我们好像感觉上打呼，我好像都很说好像都是男生在那边打呼了，然后女生都是老婆在抱怨说都是我老公那边打呼。女性在研究上面、临床上面是打呼情况是怎么样？也不会打呼吗？还是他们打呼的情况是另外一种形式需要注意？实际上呢，就是虽然在整体而言，男性打呼的比例是比较高，实际上在我们临床上碰到，也不一定完全都是男生来就诊，其实还是有很多女性有是这方面的一个困扰。那大部分都是认为说，他们比如说跟同学在住宿的时候打呼很大声，他就很不好意思，或者是说出游。结果人家都谁打呼，我不要跟你睡那他就会觉得很不好意思。所以其实女生打呼，他们也是会遇到这个问题，可是比较不好意思启齿。那同样的道理，只要是打呼，表示就是说是因为你的上呼吸道
就是有比较坍塌，造成你睡眠品质不好。嗯，所以变成你一旦有这样的一个症状出现的话，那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呼吸不顺啊，那整个循环变差，长期下来就会造成你的一些副作用，甚至到有些女孩子就会发现怎么肤质越来越不好。其实这些也是有可能，因为缺氧嘛，就呼吸睡眠过程不好。对，这可能比较老化。那女生打呼的音量会比较大吗？这不一定呢，所以要看男女没关系，就是看它震动的。对，就是说看你整个呼吸道，这个上呼吸道你的整个坍塌的空间。那当然，如果有些女孩子稍微，就目前来讲，大家都认为说胖的人才会打呼。实际上在临床上面，我们发现有些女孩子她瘦瘦的，脖子长长，然后下巴就是比较稍微短小一点，像这样的一个体型啊，她的一个脸型，是很容易会这个打呼的，甚至严重到变成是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个情况。这样的情况，那可能就要就医了。那如果说像刚刚情况，就可能丈夫啦，或是老婆啦，或是女生男生的话，都可能有这个打呼的这个困扰。那通常大家想说要去看医生，好麻烦哦，就是又要去看。可是当医生在做你治疗之前，你会做一些评估嘛，可不可以再仔细谈一下，说这评估你们会怎么样做？是这样子。那刚刚一开始我们提到是说，评估的话是一开始我们除了问病史之外，其实还是要一些客观的依据嘛，那像我们医院的话，目前我们就是有一个睡眠的一个检查的一个中心，那个都对，就是做睡眠的检测。因为我想就是说，到底你这样一个打呼是不是已经造成你的身体的一个缺氧的情况，是不是有这个中风或是心脏病的一个风险？实际上还是要透过科学的依据来知道说你在一个晚上到底你这个呼吸中止多几次，那你的缺氧情况到什么样的状况，其实透过睡眠的一个检查评估呢是必须要的。那大部分我们门诊方面都会是帮病人先安排他可以的时间，然后呢他就是晚上10点然后就去睡，到医院睡觉。对，因为我们就一个很棒的一个环境，就是说一个隔音室里面，然后你身上当然会有一些监视系统，然后再来就是让你睡觉，然后有一个优美的一个音乐陪伴你睡着。那之后到隔天早上6点，好，早上6点就整个记录完毕，然后你就可以回去上班。所以其实不会耽误到太多时间，反倒是你去睡了一次，你才知道说原来你晚上打呼的情况已经造成一些什么指标都，比如说像有些人他只知道说打呼，他不知道说他已经缺氧低于说已经到80以下，80%，那这样其实就是说，甚至有些到一个小时，他整个睡眠中止次数大于60次，那就是非常严重，就几乎一直中止，所以他的睡眠品质就很差。所以他们晚上10点钟比方去到医院里面你们在做的时候，就是可以让他这样睡觉，然后他早上就是到一般正常睡觉的时间就等于说在医院睡觉，还是睡到一半要把他叫起来？都不会，但一直睡到天亮，然后再去上班。对，所以其实不会很繁琐的一个步骤。其实就是说你就去，然后我们当然事先约时间嘛，那你去呢就是安排睡眠10点钟到就去睡觉，隔天早上就起来就回家。那所以从一开始到门诊的预约到最后报告出来，差不多1到2个礼拜的时间就可以出来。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就是你们就会根据他这个睡眠的情况，然后去做接下来的怎么样去做治疗。对，因为它一般来讲它是分为4个等级啦，就是轻度、中度、重度跟极重度这样子。那如果假设你是已经是属于重度的一个情况，就是说你几乎每1个小时你终止，整个就是睡眠被中断的次数大于60次，那或者是说你整个体内的血氧因为呼吸终止压迫到这个只低于70%的话，70%的话，其实算是很严重。那这时候可能甚至要做一些手术上面的治疗。OK， 所以这样的治疗就是前面的评估完，然后就医生要看这个4种不同等级，在哪种等级的治疗的方式也并不完全会一样的。对，然后去诊断就是那个评估出来之后嘛，然后医生就是会建议你合适的治疗方式啊，就是其实这治疗方式好像包括非手术和手术的方面嘛，然后可以请医生就是大概讲一下说大概
这样的治疗方式是怎样子判断？因为一般人好像听到说好像要治疗哦，好像感觉上是不是要吃药，可能不太重，也不太刚刚讲那种病的，也不是吃药可以解决，好像感觉上要做什么手术，就觉得有点怕，所以可能医生就跟我们提一下，就是说非手术部分，就是手术的部分，或者你们要评估要不要做，你们在考量些什么样？是这样的，我们会根据他的这个所谓的多重睡眠呼吸生理的这个检查了哈，那 PSG， 那做这个检查完之后，我们看他的结果呢，我们会挑一个比较合适的治疗方法。那实际上呢，像这种呼吸睡眠中止症候群，它并不一定说非得要开刀，实际上它也是有其他非开刀的治疗方式比如说现在目前公认是比较有效的非开刀的治疗方式，就是说让它在鼻子这边呢放一个那个正压的一个呼吸器，就像一个猪鼻子。猪鼻子，然后把这个鼻子这样罩住，然后呢就给你提供这个气流，就是空气那个呼吸机呢，呼吸器它就是把空气打进去我们的这个口腔跟鼻腔里面，把这个刚刚讲那个坍塌的上呼吸道把它撑开，撑起来，它就比较不会有打呼或者是说睡眠呼吸中止的现象。这样效果可以维持多久？因为让空气进去。不是就气也会流掉，那不就垮下来了吗？对，所以变成是说，他要持续的一个压力一直持续。那有些人他觉得还好，有些人就会觉得完全罩住，一个晚上睡起来很不舒服，而且那个机器的声音，所以会受感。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失眠问题。对，所以而且它的价位其实蛮高，差不多4万多到8万多都有。所以其实最好不治疗，然后又比最有效的方法就是减肥。其实讲实话就是减肥。如果是有肥胖的话，就是减肥的话就可以把那个那种肥胖挡住的东西可以消除。对，就是而且又能够持续最久。这是一个非手术的方式，就透过这种什么鼻部正压呼吸。对，鼻部正压呼吸器这个东西是。那如果是手术的话，感觉好像手术会比较可以一劳永逸嘛，好像是感觉这样。可是手术是不是有不同这样的一种治疗方式？是的，那实际上你手术的话，刚刚讲为什么要做呼吸睡眠检查？原则上就是说我们要看它到底是哪个部位阻塞，那阻塞多严重。那如果有时候假设是说它是在鼻部做阻塞，那可能我们就要针对鼻部做处理。那如果是咽喉部阻塞，当然就做咽喉部处理，而不是单纯说那你打呼，那我们就开刀。其实这样子，我是觉得我们可以做得更精致一点，但哪里有问题只做那里，这样就可以了。前段访问当中呢，给我们提到就是，其实很多人觉得打呼打鼾呢，可能有些习惯，但是有时候要注意说，这个影响到一个睡眠，已经产生一些后遗症哈。那如果说这个不治疗的话，它会产生一些后遗症，对不对？那医师可不可以跟我们就是说提一下，如果刚刚要讲到治疗，大家一听到治疗就会怕。那刚刚其实在上段访问中，你有简单提一下这种非手术的治疗部分。那就手术的部分来讲，大家会考虑几个因素，可能就是说会不会很贵啊，会不会要住医院啊，会不会要很久啊？那就目前的医学上面来说，如果医师在目前在做这种治疗的话，你们会怎么样处理？实际上刚刚就是有提到，就是我们会根据他睡眠检查的结果来做一些比较适合这个病患本身的一个治疗方式。然后那如果说真的是他已经阻塞，所以说打呼比较明显，可是没有到很明显的呼吸中止，那并不一定说非得要就是要这个很大范围的这个开刀。实际上如果针对打呼的部分，我们可以用一些比较新的一个方式，比如说我们就可以用无线电波射频热透法。那无线电波的这个治疗方式，它就是用电波的热能，然后呢传到我们的这个软腭，就是嘴巴软腭里面的那个黏膜组织里面，然后让它那个蛋白质凝固纤维化，那相对的就可以把你整个坍塌下垂的这个软腭给提起来。所以变成是说，它是除了真的要开刀以外的另外一种选择方式，而且呢它本身就是出血少，也没有什么疤痕，最重要的是它疼痛的时间很少。你可以就比如说中午请个假，那下班时间中午休息时间请个假去做一下半个小时，OK 是一个门诊手术，你下午就可以回去继续上班，它痛也顶多是3-4天。所以变成是3-4天了。对，所以变成是说，一般传统的就是说，像呼吸中止症候群那种很严重的人，他们用这种方法就没有办法。为什么？因为他整个这个脖子的这个组织太厚了，那你那个热的能量根本没有办法把所有的组织都凝固，那就真的要开刀。那像这种情况的话，
开刀的话，一般住院是住差不多4-5天啊，那当然看你疼痛程度。那另外就是说，他本身出院回家之后，可能稍微还有2个礼拜，就是吃东西都几乎吃软流质的东西。对，所以各有优缺点啦。不过就是说，好的东西是以目前来讲，像无线电波可能要卡在这个健保的问题，所以可能要自己自费。那至于刚刚讲传统的一个整形手术，就是那个软腭悬雍垂的整形手术的话，是健保就可以支付了。对，这也是一个考量的因素之一。对，所以在手术方面，我们要根据说患者他的情况，然后下去做判断要用哪一种手术。然后现在好像有一些人打鼾也是因为有什么鼻息肉之类的，对，那个是不是就要用另外一种手术呢？对，如果真的是鼻子的部分的话，其实也有新的方式啦。那以前传统如果针对鼻息肉的话，有些人就是认为说，那可能就是用一个一般传统的器械进去把鼻息肉用剪掉。实际上在过去的方法里面，确实有一些比较不舒服的感觉，就是说好像似乎伤口比较痛，而且好像流血的风险比较高。那实际上呢，到目前像比如说我们医院现在我们就是会用一种叫微创手术。什么叫微创手术？就是说我们用一个侵犯性比较小的一个器械。那尤其是针对一些像小朋友也是有打鼾嘛，那他们打鼾大部分都是因为鼻部里面一息肉或者鼻部的后面的腺样体增生，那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式。那这个微创手术针对鼻息肉啦，或是针对小朋友的这个腺样体的话，它的好处就是说它在内视镜的一个引导之下，它伤口很小，然后就用一个类似一个机械的一个砖头进去把这些组织吸掉。吸掉之后呢，那外表都没有什么伤口，就是一个小小的切痕，那又比较不痛，又比较不流血，所以这是一个另外一种选择。OK， 所以像这种部分，就是你们之前就是在看医生的时候就会做评估，到底是哪一个部分。所以说像这个不要像这个你刚刚所讲的这个微创手术的这个小部分，就是当天门诊手术的就可以做吗？还是要它微创手术的话，原则上它是只要局部麻醉。所以不需要到全身麻醉。其实现在的人就是对有些全身麻醉会比较害怕，对，所以它是只要局部麻醉。然后呢，就是你做完之后，如果你担心，那你就是住院停留1晚。那不然的话，你可能就是早上做观察到下午，或是傍晚或是晚上，没什么问题就可以回家。隔天你还是可以上班，只要不搬重物都没有问题。所以不像过去传统的手术是直接要把鼻息肉或是下鼻甲直接剪掉，结果还要担心流血，要住院1个礼拜。实际上这样对有些人他可能会觉得他为了要手术还要请假那么多天，其实他们是很麻烦，对，也很麻烦。所以事实上这个都只要是现在就是你真的有这个问题，也是愿意去寻找医生，我想这个有方式可以让医生可以给你做很好的建议。对，其实不是单纯就只有开刀，是要跟各位听众分享，就是说随着医学的进步，其实同样的一个疾病有很多不一样的一个选择方式，能够提供给您这样子。对，是。所以呢，就是像听众朋友可能就是刚刚我们今天在跟林医师在谈的过程当中，我们就是在想，因为说想要维持一个好的一个生活睡眠品质，当然睡眠是一个很大的话题，很大问题。可是我们今天就是在打鼾这个部分呢，我们就希望说，透过刚才医师在分享的这个部分，可以告诉我们，就是实际上在你的打呼这个部分其实。在有人觉得好像可以寻求医师来帮助你有一些部分但实际上你在门诊上面是不是也遇到一些就是他在治疗这个过程当中，他来刚刚我们其实前面讲说是因为另外一半受不了打呼叫他来的，那像这种门诊上面你有遇到什么样的，就是你自己会听过一些什么样的故事，就是因为治疗不治疗会产生一些当然你刚刚讲影响跟后遗症就是一个是这个打鼾本身的后遗症，如果不处理会有一些什么其他的风险？有其实有些人会觉得说，那我打呼就打呼，甚至我睡眠呼吸中止就 OK， 就是我不在乎没有关系。实际上它不是一个现象它其实是一个疾病，而且它这个疾病它是会连带影响到身体其他的系统。比如说像目前来讲很明显的就是已经有一些患者，他们就发现在长期处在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况之下，他们就是会变成会容易提高这个心脏病的发生比例还有像高血压啦、中风啦、头痛啦，甚至有些人就会产生一些性无能或者男性一些阳痿的这个几率呢都是会提升的。那如果说有些
人是觉得是说啊，如果我还年轻啊，我应该不会有这心脏病、高血压，那不一定哦，因为你睡眠品质不好，相对的你白天就容易打瞌睡，那你的工作效率就比较低，甚至你开车注意力不集中，其实就是有风险。甚至影响到整个的生活作息。所以我想应该是，如果听众朋友您有这样方面的困扰，我建议你可以知道医院呢，就近到附近的医院，对，去寻找医师的一些意见，这样子。像就是治疗过后嘛，就是医生在诊疗过程当中，应该也有遇到说不少案例，就是可能有些例子，然后看能不能就是举一些例子来，就是让各位听众知道说，就是治疗之后其实是比较好的啦，对，还是要去，就是说，不就你讲打呼嘛，反正呼，其实呼好，你刚刚年轻结婚的打呼，对不对？那呼了20-30年还在那呼，这个呼声是不是可以听得出一些什么端倪啊？就是如果说在你们上面，比方说原来本来打呼是很正常，比方说有的还没有听到呼声还睡不着呢。对啊，有啊，有些就是说，要不是因为他这个另外一半就是老公他打呼的太厉害，他会担心带他来，不然有些会觉得他习惯了。所以我曾经在门诊上遇到一个太太，她就是带她老公过来，就是说她好像担心他睡觉一觉不起，所以她不得不带他来。结果把他治疗好，他打呼的声音就是减低，他又跑过来说这个突然他睡不着了，他是不是也有这个方面的问题？就我帮他做了检查，其实他的鼻子啊、咽喉啊并没有很肿，所以我就说，其实睡眠障碍有很多种，并不单纯是这个结构上面的问题，有可能是心理方面。我就跟他开玩笑说，你是因为习惯你先生的打呼了。所以你就变得这个频率不见了，你就睡不着了。对。所以其实那个打呼这个当然是有时候其实每天在睡眠的时候都有可能会遇到旁边人在睡觉的时候打呼，或者但自己打呼应该是没有办法听到，你就被自己呼声吓醒了。有哦，吓醒了吗？有，我遇到过有一些就是一个年轻的大学生，他跑来，他就说，因为他这个晚上睡觉有时候半夜都被自己的打呼声给吓醒。是啊，对，就醒过来，所以他品质就觉得睡不好。有这样子，那应该呼声相当大声才会。对，他就一直咕咕叫这样。在我们今天跟大家谈这个主题，就是发现其实打鼾啊这些呼吸有时候睡眠中止这些问题，其实已经渐渐有增加趋势，而且威胁到这个国人在身体健康方面都有一些影响哈。所以就是难怪什么睡眠中心也越来越多，那有一些又不见得是很真实，有一些是真实，有些广告做了很多什么这样，可是但就医学的立场来，就医师立场来看，所以在节目其实最后一点时间，节目之前，医师有没有什么样就是对我们听众朋友的一些叮咛？谢谢主持人。实际上呢，我想各位听众刚刚听到我们这些有关于这个打呼的介绍，实际上会觉得是说，那如果我们在生活上是不是怎么样去处理面对这样打呼的这样一个问题？然后，那我个人可以提供一些建议，比如说的一些治疗方法里面的第一个就是，其实对一般听众，其实你们可以做到就是减肥。好，就是尤其因为目前研究大部分的这个打鼾者都是体重比较胖的人，尤其是一些中年肥胖的哈，所以如果你可以稍微减肥一下运动，那其实就可以减少这个打呼的一个发生。那第二个就是刚刚一开始有提到的喝酒啦，或者是说这个吃这个镇定剂也是会造成这方面的一个问题，所以如果可以的话，避免在睡前喝酒。还有避免吃这个镇定剂，因为这些东西吃了之后，可能就会让你的整个头颈部、脖子附近的这些组织都会松垮，那造成你的打呼更大声。那另外呢，就是说你本身如果说你有抽烟的人呢，其实也是会，因为长期抽烟之后，你的整个口腔里面确实是当你在睡觉的时候，可能容易就会有打呼的问题。那如果假设你本身没有打呼，是你的枕边人有打呼，那怎么办呢？如果假设你有遇到这样的状况，那当时候呢，你就可以要求隔壁的这个你的老公或是你老婆侧睡。好，侧睡的时候，可能那空间就是上呼吸道空间就比较不会那么狭窄。第二个呢，就是说你可以要求他说把这个枕头垫高一点，可是不是只有枕头部哦，是可能上半身整个这个床头稍微高一点，那这样可能打呼的情况会比较减少。那如果最后一个就是说，如果假设你本身平时就有鼻塞的问题，刚刚有提到嘛，就是鼻塞也是可能造成打呼。那这种情况之下，你可能针对你的鼻塞，比如说是过敏，那当然就要吃药。那最后就是说，如果真的实在是太严重了，你几乎1个小时醒了很多次，那整个都是昏昏沉沉，白天都是这样就是很想嗜睡。我想最好的方式还是找医生来开刀治疗，这样子。对啊，其实因为刚刚我们在咨询调当中就发现说，其实大家
家发现睡眠的问题有困扰，然后大家就也开始有说睡眠中心也发现有睡眠中心也成立哈。那像在贵医院里面自己也有一些，就可以不用跑到，其实就要说跑到什么跑北部啊，跑到医院去做一些诊。其实，在南部我们自己也有这些设备可以提供给民众做一些睡眠检查的这些一些设备嘛，对不对？是。那像我们医院现在提供的就是说，它本身就是一个睡眠检查中心。那甚至其实就我们所知道，是台南市在这方面的这个机构是不是很多啦？那所以其实我们台南市民，如果假设你有听到这样的一个医学资讯，或者你本身就遇到这方面的问题，其实我是觉得你可以到医院去检查一下。对，我是觉得还是要做检查，因为如果你是单纯说我有打呼就做进一步的处理，其实我是觉得还可以。对，因为大家好像觉得睡不好，就去买一些什么药啊，什么药。这个我是不反对，对，我是反对，对不起，我是反对的。对，这个要不这一道讲，这就不医生立场就是反对这种，不要随便买成药。对，有些人甚至说你只要这个鼻孔里面塞的这个一个什么小夹子啊，是不是这样打呼就会改善？我想，对，不然我们医生还要来看门诊干嘛？不过其实刚刚一个医师想要提醒我们，就是说，实际上如果不处理不治疗的话，其实也还是要注意，因为像这个医疗不是一些刚刚说到这个年轻妈妈好像如果这个打呼的话，也会影响到胎儿的问题，是不是？对，所以在过去我们一直在的研究的焦点或是在谈论的焦点大部分都是集中是在成年的男生甚至一些女性那实际上会打呼并不是表示只有在这个一般的大人，实际上像比如说是怀孕的妇女啦，或者是小朋友也是有这个问题。比如说像最近在这一阵子的医学期刊里面就有提到说如果说这个妈妈就是在怀孕之前就容易打呼的话，等到她怀孕之后一般都会比较更胖，她打呼会更严重。那因为你在打呼太严重的情况之下，你在血流里面的血氧浓度会降低，实际上这样可能就会造成你宝宝的一些缺氧的一个情况，其实也会影响。所以有些人可能因为过度的呼吸中止的症候群的这个症状太严重，可能搞不好就会容易没有办法受孕，或者是说对宝宝怀孕了之后呢，宝宝的成长有影响。所以这方面的资讯其实可以提供给各位听众参考。对，很高兴医生今天就是提供给我们很多就是关于打鼾这个问题的一些资讯。看起来好像小小的一件事，其实好像它背后还有一些事情要去注意的。就是因为刚刚也是有提到我们，就是当然我们每天可能都会面临到睡眠的问题，但是打鼾怎么样让我们自己有一个比较好的睡眠品质？当然打鼾可以让他在经过医师的帮助的情况之下呢，可以去除掉这样的问题，也可以让自己呢可以知道这样子是可以有寻求帮助。